坐上e-bike这种法规上不用戴安全帽，几乎没有使用限制的电动自行车，成了未成年少年假日的最新玩具。镜头目击有人约了好朋友一起来租借，准备骑 e-bike 出游。不过系统上明明有一条不提供未满16岁民众租借条款，换句话说，这可是有年龄限制的。我同伴知道都已经年龄久了，我之前看过别人骑，好玩。 年仅13岁的鬼少年童言童语不小心说出e-bike的规则漏洞，因为租借时不需要任何证件，输入手机、身份证字号跟生日就可以。只要一张悠游卡就可以成功租借，也让 e-bike 越来越受欢迎。e-bike 租借吹起一股热潮，号称最高速限只能有25公里，加上业者走无人化管理经营，就像新北市板桥捷运府中站旁的租借站就无人看管，也就是说任何年龄层。 要借车都可以埋下安全隐忧。条例上面能够增列，不要让不懂事的青少年再误掏法网。电动自行车上没有年龄的限制，目前也还没有戴安全帽的处罚规定。业者坦言，的确有疏失。为了租借限制，会再加上出示身份证。e-bike属于公共设施，但没有牌照，现行法规无法可管。 未成年租借就像着火的未爆弹，出了事谁来负责？记者刘世伟、黄子凤，新北市报道。